你睡好了啊，精神状况就好，精神状况好啊，整个心理压力、心理就放松，然后情绪就跟着好，然后身体就跟着健康。一开始并不知道有呼吸中止症，就纯粹只是打呼的问题，打呼到老婆没办法睡觉，所以就想说去检查一下到底是为什么会打呼那么严重。然后去医院检查完了以后，医生就判断说有可能是呼吸中止症的问题。看完医生之后，其实心里就蛮害怕的。医院那里有推荐阳压呼吸器那种东西，那我也实际有去租了阳压呼吸器，在家里试戴。可是我戴了2天之后，我就把呼吸器退回。每天晚上要带着那个氧气睡觉，然后我自己心里就会觉得说，我是不是那种在加护病房的那种重症病患？那个心理阴影没有办法接受，真的是没有办法接受。就我不想自己正常人把自己搞得好像那种重症病患，真的是没有办法接受那种心理压力。我有时候一翻身，它会漏气，一漏气那个机器就会哔哔哔哔哔。不是我醒而已，连我老婆都会醒，没有办法接受，所以我就毅然决然就直接退掉。退掉了以后，有一些医生朋友去寻求一些方式，那他们也有介绍说去开刀，把喉头切掉，然后去把那个舌头切薄，鼻子的什么的那种手术治疗。可是其实手术是属于侵入性的东西。所以心里其实不是很希望可以，就是真的不得已的情况下，我把会动到刀的这个东西放在最后一步。网络上看到了欧舒稳讲说，因为它至少是非侵入性的，它是属于物理性的，不用去动到我的身体，那至少是用外力的方式来治疗看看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就试试看。就发现整个睡眠品质都好很多，白天打瞌睡的比例就是蛮明显的，就是以前只要可能一坐下来，只要一安静，哪怕是很热闹的音乐或者是影片，我照样都是打瞌睡。可是从这一副戴了一阵子之后，我就发现打瞌睡的比例越来越低，然后白天的精神状况越来越好。询问了老婆以后，她几乎现在也不会被我的打呼吵醒，这个是现在感觉最明显的一个差别。以前会爬不起来，现在是闹钟一响就很舒服的醒来，然后可以很容易的起床。我的精神变好，老婆精神变好，比较有活力，工作效率、工作品质各方面都好很多。我觉得这是目前生活上看到最大、最明显，我觉得这很重要啊。就我有任何问题，他都很积极在分享，然后很认真的帮我去解决，然后配合我想要的。然后当然我只是以我自己想要，那他就用专业的角度去建议我应该怎么做，然后在专业跟我的感受中去取得一个平衡。睡好了啊，精神状况就好，精神状况好啊，整个心理压力、心理就放松，然后情绪就跟着好，然后身体就跟着健康。我觉得这是一系列的吧。